台中剪刀杀妻案，虞美人也到这个死者的灵堂来质疑了。马上交给记者周怡德。而主播各位观众，曾经上过虞美人谈话节目的台中这名女问讲司机呢，人被前夫刺杀。上午的时候呢，这个虞美人呢亲自来到灵堂上香，场面哀戚。我们来看一下这段画面。我们真的都没有什么那个，我们是说，其实我们根本没有认识什么东西。那种场面不正确的，但是面积的有代价。我这个姐姐没有力量，我无力。为什么我不是男的？他前错。难道我们是弱者吗？我们是要被人欺负的命吗？阿娃，你有眼光，我们的玉子夫人真的非常的有爱心，为了人转正义，妹妹你死要瞑目。好可怜，死的时候都没有看到呢。这名下跪的是死者的姐姐哦，她一看到这个虞美人来呢，就立刻下跪痛哭哦，场面非常的难过。而虞美人呢，今天呢是在这个制作人陪同的从高铁一路从台北呢搭车来到那个台中殡仪馆，向这个死者来上香致意。这现场为您掌握的最新，把镜头还给彭内。好，你看到虞美人来到灵堂前致意，和死者的姐姐非常的哀伤，两个人相拥而泣。不好意思。